Hello， 各位 TVBS 新闻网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Coco 老师。现在呢，要来跟大家聊聊关于巨蟹座在2024年呢，你的运势会是如何哦？巨蟹座在2024年，因为木星跟海王星进入你的信仰宫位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在今年其实是一个对于巨蟹来讲是人脉拓展的一年。你会发现在你的生活当中，你不断的去认识到形形色色的人，然后各式各样的朋友。但是呢，你切记要注意一点，就是说这些人呢，有时候我们不妨静下心来感受一下，思考一下，这些人是不是值得我们去深交的，或者是有些人只是不断的在榨取你身上的养分，就是我们说的那个吸血鬼啦。然后你会发现哦，朋友变多了，可是我怎么觉得心灵越来越空虚？所以巨蟹在今年会觉得说，对生活、对生命，你会开始思考生命的意义，然后觉得有点茫然，就是会突然觉得说啊，我到底在干嘛？对，但是呢，木星进驻到信仰宫位也不全然是坏事哦，所以建议今年巨蟹的朋友啊，你可以去做一些进修，或者是说身心灵方面的疗愈或是干嘛的，你会发现在这个当中，或者是神秘学者，或像我们这个占星也可以，你会发现在这当中，你慢慢探寻找寻到你所谓的生命的意义，补足到你空虚的那一块。对，这是巨蟹今年特别要注意的，然后也可以去进修一些你有兴趣的学问，这些都可以，这些都会对巨蟹特别的有帮助。不要就是完全一心栽在那个形形色色的人里面，但是你会最后不知道说，哎，我在干嘛？工作的部分呢，巨蟹座的朋友要注意，今年呢，你可能会有机会就是离乡背井。或是到不同的地方去工作，然后或是有时候你会发现，哎呀，我怎么小人那么多，而且这个小人还是那个你平常特别照顾他，然后上司可能跟你说，哎，有同事说你怎么样怎么样，你要注意什么哦，结果这个告密的小人就是那个你觉得跟你最好的。对，所以巨蟹今年是要特别注意这个部分哦。